监视器画面中，骑机车的男子后方载一位阿婆，提着袋子侧坐，两人双载沿着巷子骑，再接下去看，地点越来越偏僻，到了最偏僻的角落，阿婆遭殃了，脖子上的金链子竟然被一把抢走。因为阿婆哈行动有点不方便啊，如果这个犯嫌呢，都心怀不轨，就把他载到偏僻的地方，把他的脖子上的金项链把他抢夺。 原来两人根本不认识，会上车是因为阿婆在路边拦车，因为她行动不便，看完医生想搭公车，希望有好心人顺路让她搭便车，结果拦到一名抢匪，实在又倒霉又危险，被抢走后还傻在路边，还是好心人帮忙报警。都已经那么老了，还抢人家东西，不可能随便搭人家车吧？尽量找认识的载啦。 对啊，不要坐不认识的人的车子，除非是交计程车。事件地点在高雄林园地区，当时阿婆被载到这个偏僻角落，加上行动缓慢，被抢也无力反抗，抢匪拿着阿婆的链子，立刻到当铺当了10000多元。幸好警方及时逮人赎回金项链，阿婆想搭便车吃了大亏，得到教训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记者蔡双吉高雄报道。